们要来做一个非常厉害的料理——拇指生煎包。这个十三香我找很久，我只找到五香，所以我需要加两瓢半，就会等于十三。听你讲，我觉得是好吃的啊。看到这个盐，就让我想到我以前的故事。我在我高二的时候呢，去了一次格树露营，然后不是都要自己煮饭吗？哦，野炊，那个叫野炊哦，就野炊的菜色都会一盘一盘用好，然后可能就一罐酱油，一包盐这样。我同学在煮菜，他那时候就说：“哎，我差点把我名字讲出来。”哎，蒂凡，你把那个盐加一下。然后我就把那个封口袋的盐打开，然后就这样，同学就这样。他说那个是整桌的盐，然后我就全部加在一盘高丽菜里面，所以我们那一组呢，就是那一盘高丽菜超咸，现在都没有味道。这就是我的第一次做料理，所以这应该算我第二次做料理，所以我刚刚加了几瓢盐，好，应该差不多。